考古学家，大家都希望挖掘这一代的考古学家，对，人的人得了以后，得了以后，通通烧掉，但是。现在声音可以了吗？帮我听一下好吗 ？OK。当我们现在台湾，不管从哪一个地方抓到的海龟，一嘴巴一肚子掏出来的，都是塑胶袋，因为他把它当成水母，看起来透透明明的飘在那里。其他的大鱼小鱼呢？一样。那所以变成海洋生物现在碰到最大的问题就是大块的塑胶袋。我想如果亲朋好友到海边去，都会拿走一些相关的一些东西。而这些东西呢，其实一个风吹来，手上一不小心啪进海里面。这个塑胶袋进到海里面会出现这样的问题。考古学家说这一代的人，这一代的宠物通通烧成了灰。所以以后呢挖呢，只要挖到塑胶袋，挖到塑胶尿布，就是咱们这一代。那你觉得不是很悲哀的事了吗？所以所有的环保团体，所有的民生科学家，他们都希望我们不要，尽量少用，非不得已不要用塑胶，我要做到它够厚够重，到最后我能够回收，不要是那种这么轻薄短小的那种红白相间的背心袋。你如果到美国去，你如果到欧洲去，你会发觉他们现在只要除了原来的食品包装之外，大部分他给你装的那种大的袋子都是一个很大的牛皮纸袋。为什么？原因是那个东西本身就是一个回收的纸，然后呢以后呢垃圾分类的时候那个纸呢还是可以被回收的。所以善用我们现在的所谓的社会资源，对我们的环保绝对是最直接的一个鼓励跟奖励。食安问题我们吵了很久，所以台湾现在针对食安问题，我们要什么明确的标示、正确的标示、适当的标示，连迪化街现在说的年货大街都规定散装的文明要有标示。对，就像这样子的话，其实这个标示问题变成是它的一个根本上的问题，只要你不适当标示，你就叫诈欺。 OK， 那这个时候罚款呢从100万到3亿。 OK， 那像这种东西其实对我们的正确老百姓正确的选择有一个比较明确的方向。塑胶袋这一次的检测出现一个问题，它标榜的是环保、环境可分解、生物可分解塑胶袋，所以很多很讲环保的老百姓，对，我们大家呢就会花钱去买那些东西来用，号称你对环保有所贡献。但是我们检验的结果14个，有11个用的还是4P 塑胶。PE、PP、PS、PVC， 虽然里面有加了一点点的所谓碳酸钙之类的，或者加一些玉米淀粉，但是这些东西当你加的不够量，或者本身不符合所谓的化性物性的标准的时候，你还是不会被分解。所谓可被分解的塑胶，基本上来讲呢，都是酸酯类，有天然的，有人工合成的。有回收使用的，有人这个所谓的我们用特殊的方式去制造出来的这些东西，基本上只要到了环境里面，很多细菌、很多紫外线都可能造成它的裂解、分解，然后回到环境里面。所以像这些呢，其实如果你既然标示成环境可分解，你就应该要有实际的用途，而不是让老百姓、让你我大家花了钱去买了以后，结果它不会分解 ，OK， 继续危害我们的环境，那我干嘛要花这个钱？所以像这些都是给各位做个参考。那政府在这次消费者期刊里面，我们特别建议政府呢，必须第一给予一个适当的标章，让老百姓能认得；第二，最好能有像垃圾袋那种标签、镭射标签贴在上面。那这样的话老百姓就不会选错。如果我选的是对的，而这些标签因为你都有实际上
OK 缴了一定的费用给我们的环保，给我们的环保单位或者说垃圾回收单位。那在这种状态下，那这个东西 OK 只要你不当标示、错误标示，就应该用非常严重的罚则，比照食安的罚则。因为我们说难听一点，没有好的环境就不会有好的食安，因为环境就是我们种出食品、种出农产品、种出蔬果的一个大环境。如果你把这些东西丢到了环境里面，到最后迟早它就回到你自己的身上。所以没有好的环境就不会有了好的食安。那我们这么重注重食安的时候，我们为什么不注重一下我们的环境？所以在环境里面基本上塑胶袋的使用非常重视，我们叫5R。 OK， 5R 呢尽量少用，拒绝使用，用了以后呢尽量让它所谓的重复使用 recycle， 然后呢最后 OK 我们叫 recovery， 也就是到最后我要垃圾分类，然后进到垃圾焚烧炉把它的热能全部回收。其实都是全球在5R上来讲讲究非常非常的现在已经是如火如荼的在推行了。所以你会发觉塑胶袋使用越来越少。你要使用塑胶袋，只要是小型的比较薄一点的用完就丢的，理论上来讲我们都希望它不要是 4P 塑胶，就是刚才讲的不要是 PE 的，不要是 PP 的，不要是 PS 的，不要是 PVC 的。我想台湾以前被人家掐的就是我们是保特瓶的系统。所以保特瓶的意思就是我们用了太多太多的保特瓶。那这么多的保特瓶回收，随便一个回收都能搞好几十万只。OK， 现在保特瓶PET 已经不光是只有保特瓶了。那包含我们现在很多的口杯啦 ,OK, 所谓的这个我们讲 Chainstop, 这种所谓的冷饮通通用都是这类的。那回收现在是如火如荼，回收完了以后，你有没有发觉台湾现在最强的功能性纺织用的就是像这些回收的一些材料啊，经过抽丝完了以后，我们的使用对我们来讲非常非常的棒。所以只要能做到你如果不想用尽量不要用，如果一旦人家给你了你不得不用，带回来以后呢想办法重复使用，实在不行的时候呢垃圾分类交给回收单位，他们有适当的回收的管道。不管是我重复塑胶重复回收使用之外变成另外一种塑胶，或者是实在脏到不行油到不行变成垃圾的时候，我能进到垃圾焚烧炉把我的热能回收。这些我想大家都已经是耳熟能详的事情，但是看你做或不做。当然站在消费者的立场，我们是建议厂商的良心非常重要。这一次我们检验的14种 OK 品种，只有4个是合格的，也就是大概就 30%。 30% 的塑胶袋是真正能够受到被环境不管是紫外线的照射不管是生物的分解，这才真正叫做所谓环保的塑胶袋。前面在有一些单位他们在问我一个问题的时候是讲说，那为什么厂商不大量生产这样子的东西？很简单，他原来的生产设备就是 PE 的射出成型挤压成型，你现在叫他换 OK 这个生产的条件、生产的设备、生产的原料都可能是他的一个所谓的障碍跟阻碍，不是他常有的习惯。只要不是他的习惯，你要知道人到了一定年岁以后呢就不想改变他的习惯，那这个时候呢他就继续生产，把 PE 加了一点点所谓的碳酸钙，看起来雾雾的，那你以为说是环保塑胶，但其实它不见得是。所以像这个呢其实都是我们建议各位如果有兴趣 OK 无论如何上消费者报道看一下1月号，我们里面有非常详细的告诉你哪几种酸酯类是回收性塑胶，为什么 4P 有这么大的障碍，为什么台湾在法规上来讲一直跟其他的国家来比我们都是滞后。2017年是非常重要的一年，原因是2017年全世界包含中国大陆在内有很多地区很多国家都制定了新的法规，它要开始严格执行。
第一个叫限塑，限制塑胶袋的使用；第二叫禁塑，禁止某一类塑胶袋的使用。我不管你是限塑也好，是禁塑也好，它都要靠法律的执行来让它变得普及。所以我觉得，如何让台湾 OK 这么小的岛，当然你可以讲说海产不干我的事，海龟不干我的事，通通丢海里，什么事没有，我这个岛还是干净的岛。但是不要忘记了，海龟到最后呢，来神到最后死光的时候呢，就很多东西都没有了。不要忘记了，不是只有海龟吃塑胶袋。为了检测出很难看的结果，但政府超满意回收成绩单呢。新年快乐，是大家新年快乐。川普就任总统，骂的第一件事情叫做媒体。OK。媒体你都给我瞎搞，你报道都是不实的。如果川普上任，现在看到的不实，他执政以后，他能够把事实全部都揭露出来，真正的像他讲的还政于民的话，那个报道以后会非常非常难看。不管是所谓的民生的、食品的、环保的、司法行政的各方面，都会有这样的问题。台湾为什么食安是全世界目前做的最棒的？原因是我们的新闻媒体无所不用其极的到处去收集各式各样的状况，甚至于请任何一个食品厂也好，是餐厅也好，只要员工离职，就希望你回去偷拍，因为没有人是完美的，没有一个制程是完美的，你一定找得到一些瑕疵。鸡蛋里挑骨头都很容易挑得到，豆腐里挑刺也不是没有。在这种状态下，所以我们台湾的食安问题已经是我们讲如惊弓之鸟 ,OK? 那原则上来讲，只要稍微有一点点问题，我们就追得非常非常的紧。环保呢，除了大厂我们罚了道之外，塑胶袋是我们老百姓每天都要用的。现在我想大家如果进到超商，进到超市，大部分大塑胶袋都要花钱买。你不给他一块钱，不给他两块钱，他不给你那个袋子。这是一个管制的方式，叫限塑。这是一个好的方式 ,OK。但是家里说，哎，我希望买一些比较能够生物对环境友善的一些塑胶袋。那这个塑胶袋我拿回来，结果经过消基会检测，它根本就不合格。等于是我花了钱想对环保尽一分心力，但是我做错了。那是我错吗？是因为政府在塑胶袋的管制上来讲，并没有给他一个非常严格的。刚才前面有说过了，如果我们说你的塑胶袋标示不实，我一次要罚你100万到3亿的话，你看还有人敢随便标吗？你只要抓一个，刚才我们讲了14个里面有10个是不合格的，我只要抓一个出来罚，我告诉你，其他的9个马上就合格了，是不是重罚就有用？因为当利益驱使之下，很多事情不是你想中这么简单。老师每次谈都很紧凑又专业，很期盼多讲些让没有看到的网友事后可以正确学习。谢谢您让我们变理性又爱台湾。消基会我们所有的职责就是让正确的讯息传达到想看的人 的眼前。所以这一个其实上个月我谈的是塑化剂。塑化剂就是让塑胶变软，结果塑化剂放到食品里面就变成非常危害的一件事情。现在把塑化剂回到我们的塑胶用久了以后，现在前面不是在骂一件事吗？所有卖散的蛋，鸡蛋卖鸭蛋，它一车一车运的全部用塑胶笼子，结果我们现在塑料不干净，会传染这个禽流感，所以我们就要用纸箱子，最好每一个蛋呢都先拿塑胶框框把它包起来，以后再放到纸箱子里面去。结果呢，就用更多的塑胶。所以后来又被人家骂完了以后，讲说只要你能够确认你这个塑胶用完了以后，能够 recycle 回到所谓的重新变成塑胶粒，重新再制箱，它就可以用塑胶。不要忘记，我们前面在讨论塑胶的时候碰到很大的一个问题，所有的做食品厂，他们的塑胶筐子通在地下拖，后来规定所有只要是食品
的原料，一直到所原物料，一直到最后的食品，都不可以放在地上。所以就出现什么？它有两种颜色的箱子，下面那个是黄色的，就是接触地面，其他的全部是别的颜色，不管是蓝色、红色，其他只有黄色的能接触地面，其他的都不准接触地面。哎，这就改好了，对不对？所以只要你给他适当的方式，给他法规，给他条文，给他法则，一定会做得到的。所有的餐厅在处理食物的时候，如果你把你的蓝色的，不是那个黄色的箱子，是蓝色的或者红色的或其他的箱子堆到地上去，不要忘记了，你员工现在都有手机，拍下来以后，他要求加薪，你就得给加薪，你不给加薪，我就跟你没完，我离职的第二天我就让你上报。这是食安问题，现在很快就能够很大的改善。我这么说，台湾这几年来已经把台湾的食安问题变成全世界最棒的一个区域。所以最近在炒福岛的问题，福岛食品的问题的时候也是一样的。OK， 我们台湾食品安全已经是做得最好的，我们为什么要吃别人不要的？别人日本把它标出来说它是廉价，是低级的，是不应该进入食品的，那这种东西居然要到台湾来。所以塑胶包装慢慢开始都开始要求变成纸盒的包装、木片的包装、纸的包装，尽量不要用到所谓的塑胶。所以你看今年年中在送礼的时候大部分都是纸盒，而纸盒呢它直接有它的提的方式，所以台湾的文创单位又把我们的包装提升了一个档次。塑胶你越来越不用，那结果当我们认为我们开始要限制塑胶袋的使用的时候，结果我们还有厂商 OK 非常不长进的用错误的标示，这也是这次消费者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题目的原因。老师应该当环保署长就一定明天会更好，落实是很困难，相信我，林议员在民进党是非常杰出的一个立法委员，现在当了环保署长，请问你告诉我台湾的环保有任何变动吗？有任何改变吗？有任何改善吗？所以很多事情呢要一步一步来。那环保的改善应该有它的方向。台湾做的很多事情都不是全世界第一个做的。意思就是很多国家都已经做完了，那为什么我们不效仿？限塑、禁塑，美国很简单，只要大的塑胶袋你在使用，我就把你超市关掉。就到最后呢，各家超市就开始做环保纸袋、牛皮纸袋。第一个，它是回收的纸 ，OK。那第二，它相对来讲，你回家以后，我很容易就能够做到回收 ，OK，recycle， 因为纸张都是 recycle。那这一次就搞定。那台湾我们现在为了避免这个事情，影响太大，因为台湾是塑胶王国，不要忘了，塑胶王国我们是以生产塑胶为主，所以台湾的塑胶袋无所不用其极的存在，不光是塑胶袋，所有产品几乎都是塑胶。我们公司外商公司它要求环保，所以我们的所有的公文进出夹 OK 那个所谓的公事夹那些东西我们几乎都是木头的，我们的垃圾桶不是塑胶的，是木头的，买的时候都比较贵，但是很奇怪的，塑胶久了以后因为都是回收塑胶，很快一踹它不小心一掉地上破了，你得再花钱买。我们的木头的那个垃圾桶也好，是所谓的文件柜也好，到现在为止据说是已经用了30年还在用，你知道环保不环保，你知道省钱不省钱，所以这是一个观念的问题。所以限塑禁塑我觉得是大家一起来做，你有没有心去做这个事情？我如果告诉你只要有人去认养那一只，只要是认养海龟，只要它吃了塑胶的，我可能就把它照顾好。当你亲自去看到说你从它的胃里面用胃镜去看，拿那个钩子掏出来的全部都塑胶袋的时候，你于心何忍？你看那只是一大海龟，还有千千万万的海龟，因为吃完了以后到最后没有办法，胃里面全部塞饱了 ，OK， 它保证减肥，而它永远不会再吃东西，因为它根本就拉不出来。那在这种状态下，你告诉我，以后还有海龟吗？
老师懂 PM2.5 空污跟滥用塑胶有关吗？最近上画一个太空轮胎厂，那也是我的客户之一，糟了，那很多人开始不得了了，又被呛到了，又现在呼吸道要代位球场之类的，轮胎都是塑胶，一直在强调说有什么带药性这些东西，烧塑胶橡胶不一定会有带药性，带药性上面一定要有很高很高浓度的氯，垃圾焚烧炉之所以会有带药性，是因为你烧了很多厨余有很多盐巴，盐就是 NaCl， 它就有一个氯，所以烧的过程里面，在出烟道的温度低于450的时候，它就会形成带药性，烧死人一样，所以所有的那个火葬场 OK 那个烟道是要管制，但是在大庭广众之下烧轮胎，那个含量没有想象中这么高，所以新闻媒体又在恐吓大家，对吧？但是不要忘记，轮胎里最多的是什么？黑色的碳黑，那是 particle， 是颗粒。在烧成粉尘出来以后 ，PM10、PM2.5、PM1 会在我们的空气中有非常非常高的浓度。我们公司离那边不远，我们公司的工程师还拿手机把它给拍下来。PM2.5， 当你在烧塑胶的时候，以前我们烧电线。PVC 烧出很多很多的粉尘，这些粉尘一旦到了颗粒，一定要变成颗粒到了空气中里面。PM10、PM2.5、PM1， 这是我们在管制的这三个不同的等级。OK， PM10 就已经很严重了，我们现在追 PM2.5， 是因为 PM2.5 进到我们人体内，会穿过我们的细胞，进到我们的脏器。最近有一个报道说，老年痴呆症这些死亡以后，很多人我们做所谓病理分析，流行病学去做病理分析，发觉他脑袋里面有很多 PM2.5 的颗粒。不要忘记，这些悬浮颗粒在空中，它在漂浮的过程里面就会把一些所谓的毒害物质、带药性之类的就会吸附在上面，它一旦进到你的肺部，进到你的脏器，就会随着血液 OK， 因为它颗粒实在太小，脑血障碍还挡不住它，它就进到了我们脑里面。当然这只是一个所谓的研究的报告，到底可信不可信，或者到底有多大的真实度，现在目前还在探讨中。但如果老年痴呆已经变成我们社会上越来越普遍的一个病症的时候，那我们就要探讨它的原因。到现在为止器官没有问题，为什么就只有脑有问题？所以我们去分析它的脑，如果发觉它的化学物质跟所谓的 PM1、PM2.5 有直接关系的话，你相信我，以后不是只有 PM2.5， 我们 PM1 都会来看。OK， 请教纸回收会不会混到食品链中？有些纸餐袋有成膜，不会渗出。美女，这是非常好的一个问题。纸回收大部分都会做到一般的日常用品，但不会再变成食品包装。食品包装第一个要求它要够薄，要非常漂亮，要白，然后呢它的抗撕 OK 抗裂抗破的这个强度物理性质要非常的好，所以通常都是一次纸，也就是从纸浆直接做出来的纸，变成第二次很多会变成说我们的印刷用纸、文具用纸，打麻将的那个桌子纸，算了，你还不算文具用纸 ，OK？ 那个厚厚打麻将，过年快到了啊，先跟大家拜早年。那些纸呢，实际上来讲是二次纸回收再做出来的。当然，很多好的什么血铜啊这些所谓的特别的纸张，印阅历的非常好的这些纸张，哎，都是一次纸、二次纸，最后三次纸、四次纸回收到最后，我们的瓦楞纸箱。多。至于刚才美女问到有没有可能再回到食物链，全天下永远不是每一个商人都有良心，没有良心的商人会做成什么样的事情，这不是我们该管制的，但是我们要什么去追。至于刚才提到的很多那个纸里面会涂一个涂层，像便当盒、纸盒、便当盒之类的，它避免的油水渗出来，那个涂层如果是 PET 塑胶还好 OK，
如果是全佛心酸这种浮沉是非常严重的，原因是它有可能因为你用你的汤匙你的筷子刮过了以后，一旦有破损，它就有化学物质会渗到那些油里面。所以现在全佛心酸 OK， 现在开始在严格在追究它不应该进到食物链。所以很多像月饼啊，像这些所谓的凤梨酥的包装纸，它一样是纸，但是就像美女讲，它里面会有一层薄薄非常非常薄的一个塑胶，所以那个纸就不会有油渗出，那个涂层很多 OK， 都跟天妇罗的锅子里面的东西都很类似的，那个东西其实对身体是非常不好。所以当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第四台里面卖东西里面有三分之一是卖锅子，一个主妇有一个锅就不错了，你会有这么多的锅 ，OK？ 那大部分的锅都跟你讲，我里面有什么什么什么耐刮什么那东西 ，OK？ 很多东西是搪瓷烤漆烤上去，以前的 Teflon 黑的那一层一炒就破的，跟你讲只能用木头的，那个炒锅是不可以拿铁铲，因为一刮一破了以后，化学结构受损，于是它就会慢慢的溶出，那到最后就进到你体内，那个是严重非常严格的。OK， 我们要求以前林姐兰就提过这个事儿，如果有幸的话，上 Google 去查一下，全佛心酸或是铁佛龙。天啊，每次听每回就吓一跳，消基会揭露有用。银行家，我先讲一下，消费者是把正确的信息带给各位，我们也要恐吓任何人，我们也不希望你吓一跳，因为人生下来是哭着来。但是我们希望含笑而去，含笑而去，所以你的食衣住行娱乐都要非常非常注意的去挑选，正确的选择，你进医院的机会会比较少，也就是你生病的机会会比较小，这是我们极力建议大家的，因为无良商人造出来的这些无良商品就会造成你很容易 OK 对你的身体造成伤害，你就必须进医院。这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塑胶在下一期我们有另外一个题目，也就是包含牙膏，包含卸妆油，包含这个乳液，包含洗面皂里面含的塑胶颗粒。你看我们前面从塑化剂谈到现在塑胶袋，到在未来的塑胶颗粒。塑化剂不应该进到食品，它进到食品。塑胶袋应该要适当的使用，大想办法把它制造成能够很容易回收的。之前有一个听众来问我一个问题，哎呀，我们这个东西应该回收，你拿一个塑胶袋给回收师，他懒得理你，听过吗？但是你拿一大堆塑胶袋，一整袋的还给他，他会回收，因为他觉得那个值得回收。所以，到底该怎么样回收？我觉得这是reuse recycle。现在要过年，我想你家里会清出一大堆你不要的这些裂掉的塑胶盆子啦，一大堆不要的塑胶袋啦，手提袋啦，记住只要它是塑胶的你就别把它丢到垃圾袋里面去。现在很多县市已经开始要求要分类，塑胶、玻璃、金属都是可以被回收的东西，我们已经花了钱把它提炼出来 OK， 把它纯化变成我们的日用品，当你不用的时候呢，它是可以被回收的，好吗？艾美讲，别吓我们，我超爱用不粘锅，方便用却得靠专家把关，政府住在哪？我们跳过政府的问题，我们先站在消费者的问题，好吗？站在消费者的角度，不粘锅，你得很清楚的去了解它到底它的成分是什么。如果它是烧烤上去的，怎么敲打它都不会有掉颗粒掉渣，这是很好的。但是最好的是什么？先讲叫西泽的铸铁锅是吧？全联社用基点加钱的方式去买，以本来预计3到5万个，结果全世界大新闻，德国的那家厂被台湾的一家公司爆掉，它一年的产能24万个，人家现在跟你讲说我真的交不出货来，我不能够发加班费，我们呢一例一休 ，OK 啊，他们是二休，所以呢，他们就是正常上班，24小时，每天正常的生产，全部交给你台湾一家公司，你还要怎样？
那是什么锅？铸铁锅。如果你想问起你问你的阿嬷，问你的阿祖，他们以前用什么锅？铸铁锅，黑黑的，怎么刮都不会掉渣，因为它只有一个铸铁。所以一个锅好用，一个就够。你买很贵的锅，不见得那么好用。当然现在的合金已经做到，我本身能够让油能够在我上面流动，但是呢，水呢在上面是不连的。就像这个东西，其实当去极性化以后，它变成不粘锅，不是很难的事情。如果你真的了解铸铁锅，我先加热了以后，热到一定程度我才放油，它就会不粘。同样一个不粘锅，你先把油倒进去，开始热锅，你一个鱼下去就粘锅，那你要怪说锅不好，也许是化学程序你得稍微了解一下，不是吗？疑惑，平时很认真做塑胶分类，但送到垃圾车时发现清洁队员会将收集的整大袋垃圾往垃圾车丢，那民众还要分类的疑虑吗？这个是我们教育还做得不够，但是你相信我，他丢是有目的的。他丢下去以后，垃圾焚烧炉如果装的全部是不可烧的东西，没有可以燃烧的东西，都是厨余的话，我们的垃圾焚烧的温度会烧不起来。所以有的时候他要丢一些能够助燃的东西。所以现在宝特瓶一定回收，大的塑胶瓶一定回收，但是很多塑胶袋他认为这个太薄，一大袋车重量才一点点，于是他们会丢进垃圾车的原因，很多是希望我进到垃圾焚烧炉的时候，他不要忘记刚才我提到的五个 R， 最后一个叫 recover， 就是它真的已经变成废物的时候，不能再用的时候，我还要把它拿进垃圾焚烧炉，用焚烧的过程把我的热能变成电能回收，这也是回收的一种。很多刚才疑惑提到的垃圾，你做了分类，你只把所有的塑胶袋丢到了那一袋子，也许还看得很平，也许还不脏，但是我们一般讲回收的塑胶 PE、PP、PVC， 你有分类吗？那个工人他发觉啊，我分不了类的时候，我就直接把它丢掉，反正他是下一个还是有它，不是吗？所以我比较有意见的是，麦当劳它有分两个垃圾，一个叫 recycle， 一个是一般的垃圾。但是你会发现，不管丢哪一边，到最后那个东西扔哪里，它也会教育我，那它是哪里扔？它一定要扔哪一边，然后变成一大袋。我想这个其实教育啊占了非常重要的一环。我们现在在环保上来讲，教育做的相对的比较少。WIK 南部回收较差，政府给方便有点怕百姓发怒，这时环保局也不会去分类处理好。彰化云林因为他们要办一些所谓大的活动，所以他们开始要求垃圾要分类，我不分类他们的垃圾焚烧炉会满载，会超载，会没有办法烧。所以有些地方是说我不够垃圾烧，所以呢我请别人把垃圾卖给我， OK， 一车就运到我这边来，我给你钱，麻烦你把垃圾车回到我这边来，把垃圾给我烧。有些地方因为我垃圾不分类，我东西很多，我烧死你， OK， 我让你过载，我让你超载，我让你外面堆一大堆，你烧都来不及。垃圾分类是一定要的，尽量不要，我们刚才讲了 refuse， 尽量不要用， OK，真的用了我要 reuse， 我重复使用， OK， 实在能够用的话， OK， 我尽量用不同的方式来使用它，实在不得已我才把它报废，报废我就希望能够真的回到所谓的垃圾焚烧的一个焚烧，而不是把它丢到海里让乌龟去啃。那南部不是应该这样讲吧，大家的一个习惯，我就往垃圾车里丢就是了，我管那么多。但是你到台北、新北，垃圾车它有两部车，一部是收垃圾，它后面还有一个大桶收厨余，
也就是你尽量不要把那些盐啊，那些所谓汤汤水水的东西也有丢到垃圾车里面。第一，你会降低我焚烧炉的效能；第二，你会造出更多的代号性。刚才讲过，你有很多盐。后面还有一部垃圾回收车，所有的玻璃、铁器、什么塑胶、废什么电器，你都丢给他，他高兴得不得了。我住的附近是一个社区，垃圾到晚上9点，他垃圾车会来。每隔一天会有垃圾回收的回收车一起跟着来，但是那垃圾回收车有点可怜，原因是他收不到东西，因为在垃圾车停的附近有两个欧巴桑，他们推着两部车子，他能够卖钱的东西他都来给你拿掉，他会跟你讲我帮你倒垃圾，于是他把你的垃圾袋打开，把你东西能拿出来卖的东西全部给你拿掉了。回收做得好不好？你相信我，很多人靠回收资源在过活，台湾的回收做得相当不错，只是塑胶到这一环还需要加强。相信我 ，OK？ 你开始做，以身作则做，相对来说是好的。消费者报道这一次是做这个分析，垃圾袋的，只要你是环保回收，你就必须要正当的标示，不然你就不应该卖钱。当然，我们慢慢的会希望政府开始立法规，这个对我们来讲会是更好的。锅上的涂层都有毒，错，仁义，锅上的涂层不是都有毒，看它涂什么，它涂的是化学涂层，基本上来讲，只要你把它刮坏了，它就会掉下来，你吃进去就有毒。如果它本身是金属的，或者是说合金的，或是陶瓷的，不会有大问题，好吧？相亲，老师新年好运到，谢谢您教。但台北市回收时间短一点，方便，也是政府很满意，时段会变少啊。一例一休很多，你也知道，我们上下班还好计时。那些服务业的，像垃圾回收的 ，OK， 像一些所谓的卖场的，他们都是你希望你下班时间去的时候他在，那他要不要休息？他不可能白天睡大觉，晚上跟你做的那么辛苦啊。他也有时间呢、啊，所以现在我们都希望每一个人都回到正常的工作时间，这是调整一例一休的最主要原因。不要人家做8小时，做12小时，你还嫌人家做的不够，结果你做8小时，你就一定要休假，这个是互相，好吗？回收这个东西其实有很多的不同的管道，现在各社区附近应该都有回收资源站。我每一年会把办公室不要的那些纸张啊什么东西收一收，凑一凑，不要的那些文件打下来以后，不是牵涉机密的，我拿我的车子运去，我一趟平均可以卖到400块钱，我们回来每一个人可以喝到一杯饮料。所以回收有很多种方式，我建议你，如果真的不要 ，OK， 那些东西呢，其实你找到你附近的社区的回收站，你拿给他，他很高兴。药品回收竟然也混在垃圾。混在咖啡渣或茶叶就不会有问题吗？药品回收是非常严肃的另外一个问题。在这里讲到回收，请各位注意，你的药品千万千万不要丢进你的下水道，不要丢进你的厕所。原因是，当你把你不要吃的抗生素，那是医生开给你的，结果你因为病好了，因为你看了好几家医院，多出来的药，你把它丢进了垃圾桶，丢进了下水道。于是我们的水里面，水体里面充满了抗生素。我们规定抗生素人尽量不要吃，吃多了以后我们会有抗药性。结果你把它丢到环境里面去，我们的细菌变成百毒不侵。我们的水产品吃了这么多抗生素，只要一生病就是通通死光光。我们讲说不要以邻为祸。药品的回收是很严肃的问题。吃不完的药品带回去给药房，他一定帮你处理。他不会随便丢掉，因为他们知道。所以讲到药品回收这一块，请各位一定要稍微注意这些事情。你把它丢在咖啡渣或茶叶里面，保证有问题，它一样回到环境里，好吗？嫩绿 ANN 的迷惑和我一样，化妆药品也回有这样子的轮回吗？化妆品其实看是不是含药，化妆品、保养品、洗面乳这些东西，大部分都是界面活性剂。营养品有，但实际上来讲呢，
量不会想象中这么多，因为它都是黏黏稠稠的，大部分都是界面活性剂，最后有一部分会涂到你的脸上，然后穿皮给药进到你的皮肤里面，那个量都很小很小，因为它分子的颗粒太大，所以能在你的皮肤表面附着就不错了。你要说能够像药一样穿皮进到你的皮肤里面，哎，听听就算了，那都是广告词，好吗？奥斯汀，请教业者常检测说给 SGS 表示万能可信。SGS 是第三方代检的其中一家公司，也是我的客户之一。SGS、ITS、TUV、BV、ALS、维凯、台美、景博、台湾 local 的很多这样子的都是第三方代检。所以如果你到任何一个大卖场，你拿出每一个东西，那柜子上都有跟你讲我是谁检验。SGS 在台湾这么多年来，已经变成台湾大概最大的 ，OK， 因为它本身做的它的投资、它的设备、它的人力的培养，相对来讲是比较壮观的 ，OK， 所以为什么你常常看到 SGS 检验合格，但是它不表示万能的，好吗？我们就姑且相信。他们的做法是有用的。化疗药品对不起。化疗药品是非常严格的 ,OK? 那种化疗药品跟癌症跟细胞的杀死跟脏器的保障有非常非常密切的关系。无论如何只要是药品一定交还到药房去。他们会帮你处理。好吗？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快要结束了。在这边再跟各位拜个早年，祝大家新春愉快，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